我妈蒸的鸡蛋真的像鸡蛋布丁一样嫩滑。在碗里打入4个鸡蛋，然后加一点点盐。加盐不仅是为了调味，还可以帮助鸡蛋更好的凝固。你们看一下，蛋液大概是200毫升左右，倒入45度左右的温水，蛋液和水的黄金比例是1:1.5，所以加了300毫升左右的温水，稍微给它搅拌一下，然后过滤蛋液。这个量杯真的非常的方便，它可以直接把蛋液的泡沫过滤掉。平时我加淘米啊、过滤葱姜水啊，都是用的它。盖上一层保鲜膜，然后在上面扎上几个小孔。水开以后，大火蒸个8到10分钟左右。我这里就蒸了8分钟。你们看一下蒸出来的鸡蛋是不是特别的漂亮？来一点香油和生抽调味，蒸出来的鸡蛋是绝对不会失败的。谢谢大家观看，记得关注我哦。